好，本期讲解个2022实操微课制作项目，月均收益1-2万，长久正规操作。此项目是一个长期正规的项目。大家看一下，就是自己录制这一个视频，然后传到网站上，然后来这一个长期的盈利。大家看，这个是2016年做的一个项目，到现在已经销售2500多份了，一份是10块钱。项目的课程目录，大家看一下。这是下载之后的整套教程，包含项目的介绍及成果讲示，商家宝贝获取流量，都是这一个大平台上的一些流量。这是实操微课制作过程，这是一个实操，想要本套教程的话，还是打开视频说明区的这个网址，然后搜索标题的关键词，比如说是实操微课，或者是微课制作项目，就可以下载本套教程了。